好，我是千鸟。各位有看过《头文字 D》的车迷，应该要对拓海跟中里义86对 R32 的那场比赛有印象。拓海的甩尾，第一次对上抓地跑法。今天很开心能跟手把的甩尾高手渡边合作，一起来进行一个甩尾对抓地的比赛。他的频道我会放在下方说明栏中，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哟。比赛的规则是这样子的，我们一人选一个场地，渡边选了雅尔萨斯村庄，我选了布兰士赫治 GP， 一圈定胜负。我们有想过一般的比，结果因为开法不同很容易会撞，一次根本就很难比出结果，或是用头文字 D 的超车规则重复一直比到有人超车成功为止。是这样子又实在太花时间了，影片可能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长，所以我们最后的决定，我们就一直比，比到一场两个人都没有发生失误，我们就用那场的结果为准。那就来看看比赛的状况吧。漂亮闯线，这次好接近哦，成功了，然后都零失误，成功了，耶、yeah! ！终于成功了。
以多少还是有点差异的。对啊。了解。这个好刺激哦，还有超车镜头。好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意外的快，意外的快成功，超快。对啊，今天比较顺利。对啊，而且这个镜头也不错，各种超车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比赛结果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不要忘记帮忙按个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千小熊频道，获得最新的影片资讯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